两名人警站在台中市街头，防弹背心后面的字引起关注。拆开看是英文字母没错，但拼的却不是常见的 police。许多人看了一头雾水，直到有人解答，这是德文警察单字。如果它不是中文又不是英文，我们可能会第一时间不太理解它是在写什么这样。他没有骑的行动车，他可能只是觉得比较像恐怖片的之类的。那如果就是之后可能统一成这样的话，大家习惯的话，就当然就一定是可以。两名警员双双走出警局，防弹背心规格尺寸一样，防护功能也相同，只差在贴在背后的警察两个字。原来官方发的防弹背心警察二字是魔鬼毡设计，可以撕起来，因此台中市第六分局西屯所有两名员警自行购买德国警察字样更换粘贴。对此台中市警局说明，这么做虽然没有违规，但是还是不建议。仅穿着德语外衬之防弹衣，虽无违反相关规定，唯为避免引发民众疑义，已要求员警应穿着制式外衬套子。防弹背心的外衬套并不会影响到防护功能，不过就怕太少见引发不必要的争议。警察局说，未来还是会宣导警察字样还是以最常见的中英文为主，毕竟警方街头办案要让人一目了然。三立新闻林伟智、李建莹台中报道。